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林坤峰，欢迎加入今天的带风向。哇，这个礼拜吹什么风啊？我跟你讲，吹这个养生风。我们的这个郭董办公室的首席发言人刘友彤，大家掌声鼓励欢迎。我是刘友彤、他也是永龄基金会的执行长，是、然后也曾经呢，这个知青也被下放到永龄有机农场，对，所以我是养生风。然后他也是三宝妈。哎，对，我有家三个小孩。然后大家不知道，他过去曾经也是我们的记者前辈，很久前公关公司的总监。然后呢，这个他还养过虾子，对，创业，然后还做蛋糕，然后还做了一个科技创业的这个孵化器。嗯，然后呢，后来还做了很多的公益事业。所以你想得到的，然后一个不小心呢，又跑到来做政治。哎，不过真的很有趣，我觉得人生有时候就是这样。从这个幼童身上，我们看到说。履历哦，我真的从身上看到履历。这一次要访问他，其实我也构思蛮久，毕竟我自己过去当发言人哦。那在选战当中，我也看一下，哎，大家的表现是不是有值得我学习的地方？那幼童大概是我在节目上我曾经讲过说，哎，我从选战的 series 这样一路看过来，大概我觉得他是让我觉得在发言人这个位置上哦，替老板要面子，而且还要里子。也不会让合作的这些伙伴甚至对手觉得说好像有点难堪或者不舒服，但是我该讲的都讲了，但事实上什么都没讲。哎，这个就是发言人的最高境界。该讲都讲，然后什么都没讲，感觉很敷衍。我跟你讲，这个不敷衍哦，这个是发言人的最高境界。为什么呢？你心里面听得有点气，可是你真的要回他，你又找不出他到底讲了我什么。哇，这个是最高境界。当然我觉得不容易哦，能够有这样子的不一定是大内高手，但至少是个女侠嘛，对不对？女侠一出手，好啦，女侠，这个我还蛮不错的，因为我非常有那个正义的天分。幼童一看就知道哈，对很多事情会打抱不平。对，为什么？仗义直言的那种。过去当过记者，然后呢，郭董对他的评语的话，又他很敢讲，而且呢，他呢什么都不怕，天不怕地不怕，二话不说就去了。还是叫做傻啦。但人就是要有傻劲嘛，对不对？蠢啊！没有傻劲，怎么知道自己的能耐在哪里？先来谈一下，其实。我觉得印象最深刻还是823啦，走到今天齁、这四位台湾政坛的风云变色，对啊，华山论剑，对不对？东西南北中，那至少里面我看到柯市长，那郭董，然后呢宋主席、王院长，陆陆续续这些高手齁，那当然在政坛里头至少是什么，我们很中间的一股力量，撇开蓝绿的颜色，撇开这种谩骂的口水，大家想要做事。但是你整个起来，我觉得说中间如果没有你穿针引线哦，这个局面要走到今天也不容易。你自己在里头有没有什么心路历程？坦白讲，我觉得如果以结果论而言，目前不算太成功啦。可以这样讲吗？就很敢讲，因为他就继续努力，很敢讲，就是要郭董在美国正在看，对，因为他在美国嘛，所以就刚好管不到这样。没有，我觉得如果从结论来看呢、我觉得应该说。大家都在第三势力或中间势力、但是不是真的有整合到很完整，我说实在的话，我觉得或许离我觉得民众的期待还有一点遥远。其实大家期待的最好是说，哎，今天讲到这个相亲，然后明天突然孩子就生出来了， 对不对？可是毕竟政治是磨合，然后我觉得郭董展现出让我觉得他弯得下腰。我跟你讲，我跟大家讲一个小故事，因为这个一定要来这边爆料一些不为人知的事情哦。因为呢，大家都知道柯市长的风格是非常独来独往的，然后他的风格是眼睛只有看直线，就是大概只有他，我觉得他整个的那个视角范围大概只有可能90度或者是120度，但是绝对不会超过这120度的范围。然后呢，他每次来找郭董的时候呢，就会这样子，就是感觉就是有一个急行军这样子冲进来，然后呢坐下来赶快把他的话全部说完以后呢，然后其实我们正在反复的思考柯市长给我们的一些教诲的时候，柯市长时间就到了，他就急行军的又走。然后呢，有一次我记得好像到第三次、第四次的时候呢，他走的时候前脚一走，郭董就很高兴的跟我讲说：“我今天握到柯市长的手。”然后我就心想说：“啊，你握到柯市长的手，为什么要这么兴奋？”他说：“因为前面的时候我每次伸出手来，他都没有看到我。”然后呢，我就问说：“那你为什么那么开心说你握到他的手？”他说：“因为我要改变柯文哲。”我心里想说：“你这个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愿望啊？”不容易，不容易。所以
我其实觉得这个就是观察一些人与人的互动的时候，你会知道有一些人的个性，就是我觉得就是一些小故事，你就可以看到政治人物的非常正确。对，你就可以看到政治人物，就是说，因为其实他们都算是政治不算太政治的人，他们都算半素人啊。我觉得柯市长可能是说半素人，应该说还保留了过去他在他专业的时候不那么政治的一种的那个特质，特质。那我觉得郭台铭更是嘛，就是他就是一半，然后一半，然后他现在政治经济，他正在摸索这中间的差异跟适合跟不适合的地方。所以我觉得，坦白讲哦，我觉得先不要管说现在这个结论如何。如果大家要说的话，我是非常的荣幸能够这个恭逢盛会啦。然后在这些人物身上，在这个过程当中有了非常多的学习，也对于好像就是人生的道理又多体悟了一层这样。我觉得这些事情是，你知道，真的是一个蛮值得就是我们大家学习。不过因为现在选战很激烈，所以我们可以等1月10号再来继续再剖析，对，再剖析这样。 我自己的观察啦，就是说其实不管，当然每个团队 team 的这个文化不一样啦，其实如果就我对柯市长的了解的话，他要跟郭董讲的 maybe 这十分钟的话，他可能在上一次见面之后一路到这一次的中间，他是可能每天反复在咀嚼。哦，真的哦。然后呢，他可能我还以为想说，你知道为什么会那么急非常有那个疫情，他已经忍一个礼拜了，赶快讲出来。对，当然就像你讲，我觉得为什么 会组成一个 team 哦？当 maybe 他是他的视角，他的能量集中在120度的时候，其他的240度或许需要队友的 cover 嘛，对不 对 ？Watch your back。其实你的一个动作，我印象最深刻的是，包括说当时你上一些广播啦，那当然。其实为什么那时候铁三角受到注意，而且受到攻击，一定嘛，你突然冒出头，谁冒出头就先打谁嘛，那承受最低一线压力的一定是你哦。你怎么样去克服这个，因为做基金会的发言跟面对这种政治攻击那个压力差很多，而且动辄得咎，然后呢这个你讲的一句话马上就会被放大解读，这我自己吃过大亏啊，因为你访谈的内容跟被记者下的标题那是完全不一样，怎么样去克服，或者是有没有很难过，自己觉得很现在想起来有点悲惨的，对，有点惨或有点糗的地方。哎，我觉得我这样回想好像还好，有没有很委屈这样？讲明明就不是这样，但我看你是大咧咧女子啦。对，因为其实我会忘记，而且我觉得其实因为在这个过程中，如果大家问我的话，我觉得其实新闻都没有说太针对我个人啊，唯一针对我个人的可能是说哦，我什么被放假之类的。哦，对对对，人事人事永远被放假。然后就是那个柯市长就讲说，新同事来了就一定就说，哎呀，这谁就是被怎么样？然后柯市长就讲说什么，哎呀，关键时刻他跑不见之类的，然后还要这样踢我一脚。对啊，难怪你脸书要写他。对，难怪我一定要反驳他一下。但我觉得啦，因为说实在话，我是一个比较实话实说的人，也直白的很。然后，但是当然，我觉得人生还是有一定的这个历练跟年纪的，所以这个说话上面，我当然是还是有稍微多做一点修饰啦。可能在目前为止，在很多发言的那个立场上面啊，我觉得我也并不是太暴冲的那一种。所以我觉得委屈倒是没有，那唯一只有说就是那时候传出一些这个什么宫斗传闻啊，哦对啊，还有什么夫人，对对对对对，夫人郭半不因为不开心你在节目上讲的话，对，然后说什么，但其实坦白讲那天早上我看来我就想说这是八卦八折，对，不是一折，他写的八九折，但是八卦八九折的时候，我的第一个感想是说啊，那种八卦应该没有人会在意吧，然后我就素颜出门。所以当天呢，所有的人其实给我的 feedback 并不是说、欸、皮肤蛮好的，不是，对，第一个当然是大家为了安慰我，就说你皮肤蛮好的。但是最严重的是，大家都也没有来安慰我说那个内容怎么了，大家都来安慰我说，哇，你在收视率最高的时候竟敢素颜出门，算你有种。我就心想说，好吧，然后我就心里有。那个800个觉得说下一次有这种事情要写八折的时候，可不可以先通知我，我会把妆化好再出门。对了，天生丽质哈，天生丽质，我们幼童当然有时候女孩子的那个自信哦，我觉得她几次在包括应对媒体啦，我觉得你的自信很容易让其他的人觉得说，哎、欸，我们在你旁边好像自己的光芒是少了一点。有吗？有吗？有有有，绝对有，包括在我们现在照亮节目上，我觉得节目上，因为我大家还是会看一下。我觉得他在谈一些这个，包括说
尤其是替郭董辩护的时候，我觉得他的辩护不是那种谩骂型的、喔、当然这个历练也跟你过去的生涯有关嘛。谈一下你过去自己在职场上，我觉得蛮特别，他故事可以写一本书、欸、其实我觉得啦，应该说人家如果问我人生的这个概念的话，我就会讲一句话叫吴少爷见过多能鄙视然后可能现在人听不太懂这种文言文，其实就是说其实你很卑贱，所以你大概什么什么烂事情都可以做、然后我觉得这个还蛮重要的，它就是训练一种能力嘛，就是你大概可能很难去拒绝说要做什么事情，因为你并没有说非常亮丽的学历，然后或者说你没有什么很大的光环，所以在那样的情况下你可能就是说有什么事做什么事。对，好，这其中一定会有很多你不愿意做的事，或者你做不来的事，或者说你可能觉得很塞葵，但是我觉得我一向的个性有一点点是那种觉得说好吧，如果真的不行那就试试看啊，试了不行再说嘛、就也比较神经大条一点，但经过了很多年以后你就会发现说哦，如果是这样的话，其实每一件事情上面都有所得，都有所学习。那现在最重要的我相信啊，如果所有朋友们认为说如果你能选一种能力最重要的话，昆峰，你会觉得应该解决问题的能力很重要吗？当然没错，因为这是被需要的感觉。对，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它是支撑我做很多事情的一个动力，就觉得说我如果觉得哎，它很塞葵，我就心里想说啊，学起来也不错，说不定下次可以用。我觉得应该说我做的事情真的很多，各式各样，那个从小卖过金子，站过那个卖金子去银楼，银楼卖金子，然后所以我知道说怎么算那些重量、啊、OK OK， 但是结果不好意思，这马上就掌握国际金价的趋势。错了，没有那么了不起，因为那时候事实上我才知道挂羊头卖狗肉，原来我后面是一个地下期货商。咚咚咚咚。对，那其实你知道被骗的也很多，可能就是哦两个月以后没领到薪水，然后就被人家赶出去之类的。那所以就是诸如此类，从很小的时候就做过很多各行各业，或者这也累积你的养分。对，然后你就会觉得说，哦，你大概理解，就是为什么很多的事情它会长这样，为什么人家会觉得苦，为什么有的人会觉得想要抱怨。后来能够做基金会，我觉得那是人生的机缘。对啊，郭董本来是你的客户。是不是他不算是我的客户，但是因为那时候呢，我其实在做公关公司的时候，我一直都做科技客户、然后我一直都做手机的客户，了解，然后最后我做到一个客户叫什么，叫三星、然后因为郭台铭呢是非常讨厌三星，所以呢他就动不动呢就打电话来，就想到呢就打电话来骂三星，我也不懂为什么骂三星要打给我、okay. 然后他就会直接打电话来说三星付你们很多广告费齁，所以都一直在讲我坏话齁，然后怎么样他就这种个性的人亲自来抱怨，对，自己亲自抱怨，就说你们都收集我的资料去给三星，对不对？然后我就跟他讲说，对。然后因为我也不知道该回答他什么，对，那时候我就会觉得郭台铭其实是个很直率的人，就当他也没有什么太大的架子，然后他就跟你要讲什么，他也就直白的讲，然后你当然会就是。觉得很害怕、这么大的老板，但刁我，对不对？而且动不动干嘛来跟我骂三星这样子。okay. 所以其实，互相相处以后，就会觉得说，他其实是个还不错的、值得尊敬的人。对，长辈。对，长辈。那他这个后来因为做基金会，当然跟农场也有关系或基金会。然后我那时候的想法是说，如果基金会是一个可以分配资源的地方，那如果我们自己并没有太多的能力为社会做更多的事情的话，那如果提早有这个机会，让这些资源能够更有效率的运用，我觉得那就是很好的一件事。对，这对自己的一个修行嘛。对，所以我觉得那时候真的初衷很简单，但是我也在这里真的要跟所有的人讲，这个事情是我最佩服郭台铭的一点。其实你知道，就是说我们基金会其实跟鸿海的生意不见得完全有。有关联，对。所以其实你说我以前对郭台铭这个人的评价会不会说非常的好，其实很普通一般般、这样会不会被骂？这段录起来放三次很重要。对，很普通一般般。没有，就是说觉得他就是了不起的企业家嘛，或了不起的生意人。但其他部分其实对，那其他的部分我们没有太多了解，可能很难评论。但是我做了基金会以后，我为什么在这件事情上会常会捍卫他的立场，是说我真的要告诉大家，在永龄这么多基金会里面，永龄没有控股任何一家所谓鸿海关系企业、就是没有把这个地方当成一个控制股权进出或者家族传承或者各式各样的一个应用的。各位观众，这就是重点了、
我们看到国内很多的企业，那是你讲的。我过去也跑过财经啊、哦，这个什么呢？哎，控股背后是基金会，所以你会发现说，哦，某某航空或某某这个集团，它最大股东并不是个人，而是背后的持股者。那持股者往往是基金会，哎，基金会才是最后家族的成员，大家这样一个脉络上，所以永龄不做这种事啊。没有，因为他其实在永龄里面，他很干净的事情说，只要是捐进永龄的股份，是，他就是要变成捐款的金额。哦，所以就是他所有在这里面几乎都是郭台铭个人先生的捐赠。或者是当然也有一些就是他家族里面其他的人捐赠，那这些捐赠他并不是为了要持有这些股权、哦、他捐赠进来他就是当成未来在一年内或者几年内他要捐赠的金额、嗯、坦白说你说大家讲啊、哦、对对对，不管捐多少对他都是九牛一毛，但是我说实在话，我觉得现在就算你身上有3万块啊，我跟你叫你捐5000，你大概都觉得很头，我觉得这是做对的事了，对，你可能都会觉得说嗯、我也要考量一下，我捐5000有没有达到一些效益。所以当一个人他可以对于钱财这件事情哦比较置身事外的时候、嗯、我觉得他就比较能够完成比较远大的理想。对，如果能够跨越今天一个对于钱的需索或者对于这种物质的期待的时候，坦白说我觉得你就比较有可能比较有机会去完成某一种比较远大的理想，因为那个理想本身就不带着任何的利益跟需求嘛，对，没有欲望在里头，对，它就很 pure。 大家好，我是刘幼彤，我在品观点发表我的观点，请大家记得要按赞留言分享，也记得要打开小铃铛订阅，另外呢也记得要锁定我的 YouTube 频道童言无忌。